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睡眠日，今天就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睡眠日这个事情。今年也是我做呼吸机以来第8个睡眠日了。其实对这个睡眠日过去也不是特别的了解，因为做了这个行当，才慢慢了解了这个睡眠日的情况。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了解的一些睡眠疾病吧。基本上谈一下自己这些年的感受跟感想。一方面呢，睡眠疾病、睡眠呼吸暂停，确实是一个最近2年大家都逐渐在认识的一个疾病。因为睡眠呼吸暂停很容易跟普通的打呼噜给混在一起，但是打呼噜不一定是睡眠呼吸暂停，但睡眠呼吸暂停肯定有打呼噜。还有的情况呢，我们也碰到过一些患者存在 RBD。什么叫 RBD 呢？RBD 叫做快速眼动期紊乱综合症。这个通常来说啊，就是在睡觉过程中拳打脚踢。这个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网上找一下这篇文章，我写的 RBD 方面的。因为我自己碰到过有3个用户是这个情况。曾经有一个用户，一个老头把老太太给踹到床底下了，他完全不知道，拳打脚踢。还有一个用户是从床上能掉下来，翻身翻得很过度，手舞足蹈，结果一下从床上掉下来。另外一个呢，最近的一个女性用户57岁，也有这种情况，手舞足蹈的，这种其实就是睡眠疾病了。另外的睡眠疾病包括失眠都算失眠都算睡眠疾病的。失眠这个话题就太大了，大家可以去找一些文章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叫做肥胖低通气，这个也是我在前些年碰到过一个用户。这个女孩比较小吧，大概是30多岁，体重非常的胖比我要胖多了肚子都这么大的。我是没有什么肚子的人，很胖的个女孩，下巴脖子也很粗，下巴都看不到了。肥胖低通气概括起来其实就是二氧化碳排不出来了，你的二氧化碳排不出来了，同时还有睡眠呼吸暂停，而且体重很大，减肥是非常困难的，就跟贾玲一样的，减肥非常困难。只能通过一些药物类，包括像这个司美格鲁肽这种药物，糖尿病方面的药物来控制。睡眠疾病总体来说是一个大范畴，我们常见的就是睡眠呼吸暂停、打呼噜，但是打呼噜不一定是睡眠呼吸暂停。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个问题要搞清楚，到底你的打呼噜是不是睡眠呼吸暂停，是程度是多少。也有些朋友一听到睡眠呼吸暂停感觉就很害怕很焦虑，其实也不要太焦虑，因为我们也见的比较多了。睡眠呼吸暂停站在临床角度来看的话，它还分程度。如果你平均每小时呼吸暂停在5次以内，这个就叫做正常水平。如果是5到15次叫轻度，15次到30次叫做中度，那30次以上才叫重度。甚至有一些用户刚刚过线，但是刚刚过线的这个程度，实际上有些人的症状表现并不是太突出。在我们眼里，如果平均每小时大于50次，这种叫做重度里的重度，这个问题就非常严重了。症状就是这张图上面的，我把这张图再放上去，症状就会呈现一个大爆发的局面。当然了，如果说你本身年轻，20多岁，就是因为体重胖，可能直观感受就是白天犯困了。但是如果说你40多岁，你的呼吸紊乱指标又在50以上，高血压、夜尿频繁、白天嗜睡、血糖高、胃食管反流，基本上那张图上的右面的很多症状都会有了，甚至包括左面一些症状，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心律不齐都有了。因为年龄大了嘛，你的代偿能力差了。还有就是睡眠这个问题在年轻群体中其实不是个问题，
比例非常的低，10几岁的人、20几岁的人，基本上是睡眠没大问题，一觉就睡天亮了，睡眠不是太大的问题。有也有，我们碰到几个中学生、高中生，还有一个是20多岁的一个小朋友啊，小伙子吧，高中辍学了，体重很大，焦虑、抑郁，有药物在吃，身体一下就胖了。这个小朋友啊，他爸爸带过来的，也有这个情况。但是总的来说，这个比例不是太大。年轻人有些时候是体重增长的太胖了，太快了，会出现一定睡眠呼吸暂停。但是他们毕竟年轻，身体代偿能力比较好，所以说症状表现的不是特别的突出。主要的睡眠问题其实是出现在中青年。我这个地方我们接触的主流人群是30岁以上，60岁之前，30到60之间的这一波人，睡眠问题是陆陆续续会冒出来。因为一个呢是走向社会工作了，工作压力很大，然后嘴巴年轻嘛，嘴巴都还是想吃饭嘛，吃好东西嘛，然后运动又少了，应该说很多人刚开始没有这个运动的习惯，那体重自然就胖了，自然规律没办法。大家也可以看到我这个样子，我这件衣服显得比较肥的，是专门是健身用的那种衣服，但实际上你可以从侧面看，我其实没有什么肚子了已经。这个减肥我是34岁左右，36岁左右开始减肥，今年有第10年了，吃的是比较少的，然后逮住机会就运动锻炼，骑自行车。去年骑自行车骑了1年，骑公路自行车骑了1年，又瘦了有2公斤的样子。要把这个减肥、控制饮食融入到生活中，坚持下去，持之以恒。但是这个东西很难，很难。就睡眠这个问题，实际上是中年人、中老年的问题。老年还有一个问题是失眠，老太太偏多。我们这里的女性用户更年期以后，失眠的比例还是比较高的，这个要当心点。而且失眠很有可能跟睡眠呼吸暂停还可以混在一起，我们叫做共病了。共病的话，戴呼吸机是有一定困难的，要有很大的毅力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戴一个面罩，罩个鼻子，一根管子连的机器，搞不好还加剧了失眠。失眠怎么办呢？该吃药吃药，吃药的危害远远小于你晚上睡不好的危害的，两害相权取其轻，要看哪个危害更严重，先解决它，而不是说是过于的吃药，这个不好那个不好。相对来讲呢，睡眠大家要引起重视。中青年呢，我的建议就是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运动，玩起来，把它嵌在你的生活当中，每周或者每天都能有这个运动去玩。另外就是吃方面要渐渐的要稍微收敛一点。有的人说了，呀，我还没吃够，我肠胃很好，肠胃好本身是个好事情，但是你要从长远来看的话，吃毛病都是吃出来的，一定要控制住嘴巴。好了，睡眠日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